众好，欢迎收看我们今天的奥泰聚焦。今天节目当中呢，我们想简单来跟大家聊一聊大家非常喜欢也是一个非常火热的话题，澳大利亚的房地产市场。因为呢最近受到疫情的影响，澳大利亚的房地产市场的前景看起来似乎不是很好。最新的一些报道呢也指出尤其是一些主流媒体吧，有一些专家，有一些这个房产中介显得特别的悲观甚至呢有一些房产中介表示呢这个房价肯定要下跌20%到30%都是有可能的。那么大家也知道呢，在今年年初疫情没有发生的时候呢，我们对澳大利亚房地产市场前景其实比较看好的。那么在目前这个情况下呢，我们到底怎么来看待澳大利亚房地产市场的未来的一个走势？那么呢，我们的结论呢其实比较简单。那么在短期之内，房地产市场一定会承受比较明显的压力。但是呢，中长期呢，我们对澳大利亚房地产市场呢总体看好的这样的一个观点呢，没有太多的根本性的改变。那么首先来看短期，短期之内呢，首先是整个市场的交投活跃程度就受到巨大的影响。因为呢，现在的这个澳大利亚政府的这个管制的措施呢，使得呢很多人也不大可能出去看房了。现在不允许是公众的大量人群集中的一个公开的看房和拍卖的工作与此同时呢，很多人呢心理上或者呢对市场信心的这个影响呢，使得他们呢也不大会那么主动的开始出手去购买房屋。与此同时呢，事实上这个卖家甚至也可能会显得特别的谨慎，在这样的一个市场上去出售房屋呢，可能会是一个不是很好的选择目前仍然要强行出售的可能更多是一些非常着急要出售房屋，把这个钱用于其他地方的这些人。那么这些人出售房屋的时候呢，价格可能会打一些折扣。所以呢，从短期来看呢，这个整个的市场的这个交投呢会非常的清淡，这是其一。其二呢，更实际的一个这个对澳大利亚房地产市场的这个价格的影响和压力呢，我们觉得主要是来自于经济的一个突然间的放缓和经济的下跌。那么这个很有可能会直接导致很多的这个投资人和消费者以及呢首次房的购买者他们的这个购房的能力会受到影响。这主要是呢，澳大利亚的这个原本的很多的这个家庭债务水平也已经不低了。那么在目前的这个情况下呢，很多人的实际的收入会受到一定的影响，因此呢，在未来的2到3个月之内呢，很多人由于失业啊或者其他各种各样的这个因素影响，导致收入减少呢，使得他们的整个的这个家庭的这个负债情况会进一步的恶化。从目前的情况来看呢，家庭的这个可支配收入呢，可能呢会进一步缩小到家庭的这个总负债的1/2左右这个使得未来的一段时间之内呢，这个房地产的购买的能力会下降，这个才是核心的我们为什么说这个未来一段时间可能在短期之内3到6个月吧，澳大利亚的房地产价格一定会受到压力。至于说这个压力有多大，它到底是跌5%、10%，还是像有些人说的20%到30%呢还取决于整个疫情的情况。但是呢我们本身对房地产市场的看法并不是特别的负面，因为呢中长期推动房地产市场的这个核心因素并没有发生变化。这个变化是什么呢？就是供给关系。那么澳大利亚的人口增长的数量并不会因为这一次的疫情而有任何的改变与此同时呢，房产的供给呢依然是比较的紧。我们之前也说到，过去两年呢，受到房地产价格的下降呢，使得市场上的这个建筑和新房的这个房源的供应呢是比较有限的。那么再加上呢，最近的这个疫情的影响，可能使得在最近这一段时间，就是大概3个月到半年的时间当中呢，会进一步放缓一些建筑以及呢新的建房的申请，因此呢，会进一步加深这个供给和需求方面的这个对比当中的供给不足的这样的一个问题。所以呢中长期来看呢，澳大利亚房地产市场的前景在熬过了这个疫情影响期之后呢，应该还是比较的这个看好的。那么综合这些情况来看呢，我们认为在短期之内房地产价格会出现一波下滑。但是呢，如果澳大利亚的疫情得到比较好的控制，这个下滑程度可能不像很多人说的20%、30%那么的夸张。而且呢，从目前情况来看呢，澳大利亚疫情控制确实比较好很明显的并没有走上像欧洲或者美国这样的一个疫情大爆发的这样的一条道路。所以呢我们有理由相信呢房地产市场在经历了一个这个由于疫情所导致低谷之后呢，可能会在明年呢会有重新起色的这样的一个机会。但是今年之内呢一定要谨慎了。好了，以上呢就是我们今天为您所带来的澳财聚焦关于房地产市场的一些看法。谢谢您的观看，我们下次再见。